是一种开场的我，阿涛哥的哈，阿涛哥的叫做挑拜给你哈，一首视线的哈，视线的客家歌曲。然后现在我们正式开始我们的节目，第一首歌，来，给我两分钟。好，来，喂喂喂，哦，各位朋友，台下好，欢迎回到了民乡文化台。轮江客家说法录，客家民乐讲起来，也发动的讨论是政府客家事务局发言发通，同爱做收片舞台，有俩店手册，吼、哦，做在伊那咧唱歌，真正咧换今年的小礼物，三日下呢，由我们的陈宏泉老师。带来精彩的表演，今天会有三场的表演，好，请各位这边观众这边鼓掌一下。好，谢谢各位，谢谢。好，今天唱的是第一位，我们上台哈西人的哈，天公音哈就会来，这个来跟大家说哈，也是莫安多音的哈，来天公音哈就给我们来实验，有两百啊，好。接下来，两条歌是阿树哥的杂货店，这样子是由山口达合唱团演唱的，好。Thank you.
火神乐团啊，今年他们一个江峰阳的专辑获得一个金曲奖最佳的专辑部分啊，所以大家有空今年好像在下个月在平镇那边南势那边啊，好像有两场的一个演唱会，所以他们都是不用门票的进去啊，带耳朵去还是带手掌声去就好了啊。今天也是当然是带耳朵跟掌声来，对，啊，当然屁股要带来，大家欢迎进来坐好吗？谢谢谢谢。我来坐，好，我来坐，我来坐。说今天我们不只带来一些国语的客家歌哈，也会带一首一些国语的，还有闽南语的，另外还有西洋的，所以这个这位种蛮丰富的、啊。对，所以这位歌手其实蛮不简单的。就是有一个歌手蛮厉害，什么歌都会唱，客家话、国语，就是刚好我右手边这一位完全符合陈鸿泉老师。对，谢谢谢谢，因为。其实从年轻唱歌唱到现在啊，年轻很多西餐厅啊，对不？我们跟后面那位老伙伴曹老师，我们带了全中立桃园的，这起哇！你们年轻的时候可能都有去听过他们唱歌。对，很多，所以到现在唱了几句以后都给我们唱到了，最后我们还在，还有一家还在啦，有经营的餐厅哈。这个经营的餐厅啊，等一下再跟他。等一下再跟他说。好，接下来这首歌就是一首国语歌曲啊，距上次来这边已经好久不见了啊，所以带来这首陈奕迅的歌《寒雨某天》啊。